什么样的言语才打动美丽的新娘，让她从今天开始陪你共走这婚礼的红地毯，让她从今天开始和你相依相伴。感觉这九年过得既漫长而又短暂。我还记得我们第一次约会，我把你送到车站后，还没有等车离开，我就潇洒地转身离去了。我还记得我们买烟的时候，为你准备惊喜时，内心抑制不住的紧张和激动。我还记得我们上大学时，为了能够在返校的路上多相处一会儿，我们总会到景江乐园站的肯德基店里多坐上半小时，聊聊天，讲讲话。我记得每个假期，不管是短途还是长途，我们总会找机会出去玩。我们享受那种离开熟悉的环境，来到陌生的地方，只有彼此的感觉。我记得我们在一起经历的点点，是在昨天，还是那么的清晰难忘。谢谢你，谢谢你的陪伴，陪伴我度过整个青春。我一直认为，能遇见你是我这一生最大的运气，能走到一起是我这辈子最大的福气。幸运的是，我们本是很合拍的人，我们在一开始就找到了彼此，并且很快能够接纳对方进入自己的生活。当爱情成为我们的信仰时，我们的眼里只有对方。你会为我分享喜悦，带来无穷的欢声和笑语。我会为你遮风挡雨，保护你，爱惜你。在这一段关系中，我们相互依赖，相互妥协，相互成全。爱情它把两种生活过成了一种生活，也让我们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我认为正是你的每一个小表情，每一次哭，每一次笑，与你一起经历的点点滴滴，组成了爱情的模样。爱情它从来就没有定义，爱情它只有对象，而我的对象是你。宝贝，今天是我们的婚礼，今天的你一如既往的漂亮。你的好我三天三夜也讲不完，你善良、勇敢、自信，这些都是很美好的品质。而我也在潜移默化中被你影响着。是在你身上也发生了很多的改变，这些改变让我明白，其实亲密如我们想要100%理解对方也是不可能的。但是如果每天能多了解你一点，那么你下次回去的时候会不舍得难过。希望今天之后你继续做你的七小姐，而不是女太太。希望你继续做一个勇敢快乐的女孩，希望你勇敢快乐。